先拍一段被子和小朋友都被吸进了空调里的画面。2. 拍一段小朋友玩游戏时感觉很燥热，于是打开空调的画面。3. 拍一段空调遥控器移动的画面。4. 拍一段遥控器自动调节温度的画面。留下你们的小心心，看效果吧。